台南市区渔会理事长林世杰被枪击身亡，经过连日的调查，目前已经找到两辆作案用的汽车。由于外传凶手往南边逃逸，警方、海巡等单位都动员了人力，加强机场以及港口的巡防。海巡人员加强巡防屏东各港口，并登船逐一稽查，就怕遗漏重要线索。台南市区渔会理事长林世杰遭枪击致死案，由于外传凶手已往南逃逸，甚至潜逃出境，专案小组不排除任何可能，但也强调近期侦办重点并非南部，而是整个边防稽查、跑步的比对，好，然后身份的查证，还有一些他的曾经待过的地方，哦，海防各方面，不是只有您讲的那个地方。事实上，很多包括我们这边的沿海海巡署，其实都有动员起来。凶嫌逃亡时弃置在高雄的第二辆涉案汽车，台南警方已拖回。据了解，还有一部机车也寻获。对此，警方强调，目前侦办方向就是以车追人。早就已经掌握到两台以上了，我只能这样跟大家报告，好不好？就是说，我想，不管嫌犯你怎么换车，走过必留下痕迹。好，我们一定会找出他所有的交通工具。市民如果知道任何迹证，达到任何线索，赶快跟警方通报。对于全国大扫黑的部分，我们也是全力配合。林世杰八号在自家门口遭凶手近距离开十一枪致死，震惊社会。行政院长卓荣泰除了将此案列为最紧急重大事件，也要求全国展开扫黑肃贪行动。上午更亲自到刑事局视察查缉结果，强调绝不姑息黑金枪毒诈。对，诈欺、黑道、肃贪以及反毒，我们全面的施展开来，我们一定要让他们觉得台湾不是你可以这么嚣张张狂的地方。这波专案行动逮捕超过2500名嫌犯，查扣的不法所得高达7亿4900多万。尽管多起专案接连执行，加大查缉力道，但这类犯罪却似乎看不到根除的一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